新钱难道就只能吃土吗？试试看这道蚂蚁上树。有人跟我一样觉得蚂蚁上树这个名字很莫名其妙吗？据说这道菜名的由来是因为肉末扒在粉丝上，看起来就好像有很多蚂蚁一样。我是觉得不像啦。当初会这么看错的人可能有老花眼吧。不过因为这道菜成本超级便宜，这简单的程度真的就是有手就会做，所以我还是蛮喜欢的啦。毕竟总会有那么几天需要吃一点省钱料理嘛。传统的蚂蚁上树主要是用辣豆瓣酱当做底味，我觉得全部都用辣豆瓣酱味道有点太单调了，所以把一部分换成了我们的五辣酱好朋友。果然花椒香气让整个层次感更提升了呢。不知道你们对这些调味品有没有兴趣呢？欢迎到频道首页加入我们的LINE社群，跟我一起聊聊这些让料理更加分的小道具哦。